Hello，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回来《斗阵特工职业竞技赛》。我今天的主播阿内，我今天的赛评 Hello Ken。对，我们经过上一轮的赛事塔龙激战 Lord of Dragon 龙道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塔龙是成功，又是以3比0成功获胜了。五百场现在，对，还是没输过，就有点像是上一次的 OC 也是这样子的样子哦，就知道塔龙这后勤真的厉害，很会组织一支队伍，即使全部的人都换的都是这样哦。尤其这一次这个边角志一出来，他还是可以稳定的维持3比0，我觉得是非常难能可贵的。尤其是边角志真的太考验队伍的反应速度了。没错。然后上一场的比赛差不多到这，我们这一场的话是由我们的 Team for Revenge 对上白鸭霸。Team for Revenge 大家可能比较陌生，上礼拜甚至在12强的名单当中都没有出现过，然后他突然这个为了复仇而生的队伍突然就冒出来了。没错。那他是不是想告诉我们什么？有可能他是告诉大家说，边角士一出来，我们调试的这个速度比你们还快，我们今天在跟你拼，在跟你比反应速度了。对，好，没错，这边就是我们刚刚讲的 Team for Revenge TFR 的先发名单。坦克选手有 Spadia， 还有 Avalos， 输出有 Bible、Bullet， 以及辅助 LYC 跟 Oracle 这几个选手真的陌生，但是听都没听过。对，但是我上礼拜看下来，我自己是认为他们的 Bullet 蛮有看头的。没错 ，Bullet 就人如其名，我认为他就是真的还蛮不错的一个射控选手。然后这边是我们的 BIB 白鸭霸，坦克一样是我们的 R Pen Bono， 输出有 Aki 跟 Google E， 对，这个名字真的不好念。然后还有我们的辅助，Ulysses， 还有 Kala， 这先发阵容还是跟上礼拜一模一样哦。没错，对，这边的话。白鸭霸我们相对熟悉一点啊，其实都是比较陌生的队伍，都是这一季2020年的这个捷径赛出现队伍，没有错。但是我们可以比较放注在焦点在 TFR 这队伍 ，TFR 在对上前面几支队伍的时候，他们其实不会像因为刚好是礼拜一，我这边有看到的是白鸭霸这边是每一场都打到3比1、3比2。甚至3比2那一场就是打好打满又打好打满，就是大分打好打满，小分又打好打满，对，还有平手，对，所以是非常焦灼的一個。可是 TFR 我记得是3比1、3比1，对 ，TFR 反而是3比1、3比1。我们感觉他从底部爬上来，好像应该是费尽千辛万苦，每一场都打好打满，没有，他们3比1、3比1，说不上塔龙的干净利落，但是他们还是有一点出人意料之外，就是都是赢的。有一定的距离的，没有到 完全压制3比0。是，尤其是《斗阵特工》这游戏，你3比0也要看去算小分。但是 TFR 这边给我的感觉是，他赢的时候赢得很干净，输的时候输得很纠结。这是我礼拜一看下来的心得啦。输赢都精彩。应该说他赢的时候，赢的时候他打得非常干净利落，就赢得好像你会觉得，哦，好像塔龙这样子，很正常，就是他赢得很干净利落，赢得很快。没有打得很纠结，然后他们输的时候会跟对方打一个拉扯的五五开，就是他们感觉算是劣势的一方，但是打得还是比较焦灼的啦。懂了，因为我刚刚突然好像跟我有点突然有点不同世界，毕竟刚好上礼拜没看到，前天没看到他们的比赛，比较可惜。我们今天我就可以马上见证到底他跟这个白鸭霸两边的队伍的差距到底是大还是小。对白鸭霸的话，应该说两队，我真的是很期待这两队都跟上礼拜一样。两队他们在上礼拜都很喜欢出原始，然后我们都知道比赛不是并不是要特别英雄化原始，而是有原始的比赛都蛮好看的，不论是他帅还是他有点弱鸡老。主要是因为这角色的这个收割功能，在整个画面的华丽度来讲是非常好看的，而且他长得帅，没错，他就是帅，生化忍者，废话。这真，我也想当生化忍者。真的吗？没错，可是我看起来应该只能当男露珠。哦，哇哦，你以前不是这样的。我以前可以的。对，但是我们讲归讲，但是虽然说以一个输出位来说特别容易发挥他的价值，但是我们可以看到上礼拜阿 Pen 其实他的莱茵操作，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细节都是一直不断的想扩张自己的有点像是。扩增自己的优势，拿到一个好的位置，扩增领地概念啊，有点像这样子。
但是对上一些比较高强度的队伍的话，还这种方式还是很容易被对方惩罚，就很容易被惩罚，像是你过于激进，很容易被小美卡冰墙，或者是被小美去做一个左键压制住你的盾，变成是让你很难去做移动。是，好，这边的话讲到底，这样子队伍，我认为包含地图都跟上礼拜差距蛮大的，然后都陌生，最后真的不太好去说是哪一队。比起前两支队伍，前两支队伍像是塔龙跟龙道，虽然龙道是新队伍，可是龙道的成员我们都认识。是，只要有长期关注我们 Contenders 职业竞技赛的话，我们都可以看到里面的成员都是我们最熟悉的台湾人。没错，还有甚至不是台湾人那包包 KD 马来西亚人，也是我们看过的那个我们看过的成员。他不是新加坡人，我怎么记得是马来西亚？还是我记错了？对不起。这边的话，那个反正就是以这样的阵容下来讲的话 ，Bubble Kitty 也是在之前我们常常看听到说啊，他有兵役问题啊，还有各种情况下生活问题啊，对啊。应该说他最大影响他最大的是兵役问题，像他之前待的队伍也是因为有他的时候会变得很强，但是他有段时间去当兵之后，那支队伍就感觉有点一蹶不振，可是。现在又把他加入到我们之前台湾那个年代，就是台湾最强的阵容了，就是基本上就是世界杯阵容了。没错。然后加进去之后，我们就可以看到，包括 KT 在里面的确适应的还不错，但是遇到塔龙这个，一来是全韩班啦，二来是他整体上来讲，我们可以看到他的坦克、他的输出、他的辅助都非常的做好本分。他们没有，因为他们在一个舞台上，他们每一周都被播报，但他们没有为了这样去很秀。是，所以讲到底，我们今天去细数，我们从之前看到现在，上礼拜看到今天的台湾比赛，我们很难去看到他们的输出很狂，真的没有几次很狂，包含上礼拜的比赛当中都是这样哦。对，最后蛮期待塔龙这支队伍之后的改变啊，尤其是。我们现在每周都会边角，每周都变得不一样。之后每一支队伍在每一周，我们都看到不一样的东西。我认为对于这点，对于我们观看比赛来讲是件好事，没错。但是对于队伍跟选手，就是一种压力，考你的反应速度。尤其是一些可能资源比较匮乏的队伍，有一些像是他可能只有单纯队员，那有一些队伍是只有六个人组成的，没有教练啊，没有经理。那他们可能必须自己去做内化吸收，从任何中吸取选什么样的阵容、打什么样的阵型、跟使用什么样的方针，才能打得赢对方的队伍。那像是塔龙这样的有后勤的队伍的话，在这种基础上还是较为吃香。对，而且我认为在团练上面也是队伍现在会面临到这个难题啊，因为边角机制下来之后，考验你的后勤，也考验你的。团队练习的 目的跟效率，因为不再像是以前，你只要约了一个队伍，然后去跟他打了，你就会进步，或者学了一点东西，或知道了一点东西，不一定会到进步，但是你至少会知道一些东西，不论是你自己的缺点还是对面的特色，你都会大概能了解。但是边角之翼出来之后，你要说队伍的特色，已经不太像以前一样，就是比如说这支队伍就是像以前我们两个 HQ。他们就喜欢平推嘛，是，再怎么样的版本都会平推嘛，是。然后闪电狼我们就长短枪嘛，是我们最知名的那个 Zonda 跟那个培根的长短枪，他们很容易形成一个队伍特色。但现在边角制度下来之后，反倒是考验了每个选手的个人力，对适应能力，还有后勤团队这样。Hello， 你刚刚有讲的，就是我们后勤做的准备会去影响到说，你一支队伍每一次边角下来之后，你要怎么去训练，怎么去选择阵容，都是影响到你后面队伍能不能在这个礼拜发挥的好的一点哦。所以我认为 Team for Revenge 能够在第一周是没有边角的，但第二周马上就适应的。我认为有可能有一个最，我认为最大的可能就是他们选手把希望都放在边角时。因为他们可能是一支新成立的队伍，所以在没有边角的情况下，全部角色全开的情况下，在每支队伍成立的时间比较久，像是塔龙好了，塔龙成立的比较久，所以他们去适应长时间的全开角色池的时间已经很久了。也有可能他们在打 Trails 之前遇到鬼啊，遇到一些前面四强队伍，
在一开始但他们现在把他，但他们现在都把鬼打掉了。没错啊，他们变强了。对对对，所以其实让他们前面遇到的对手都，其实因为现在的赛制，以前的话我们像是拿我们那个年代好了，就是要老人谈了。老人谈。我们那年代就很容易会遇到说新来的，像是当年的 Greenleaf， 还有那个一些韩国队伍，还有我记得有一队突然忘记那个名字，日本队也是非常强的。然后当年也是一登场之后就击压全场，然后就很容易这边的话我觉得队伍换人，然后重新讲一下他们的主要是主坦换了，主坦原本是 Spider， 现在换成了 Mungai， 对，这边是人员跟动，所以也是造就我们这场比赛开始的时间比较晚一点哦。然后回到刚刚讲的，就是我们那个年代的 Trials 机制，有可能会因为新后起之秀，就新加入的队伍过于强大，他在一路上技压群雄，冲到了 Trials 第一，冲到了 OC， 到了 OC 又冲到第一，没错，对，那这样子就会有一些 Trials 的遗珠之憾。但我们现在的机制下来之后，这个遗珠之憾的可能性会小很多，因为你今天遇到了这种队伍冲上去了，但是你也有一个机会，除非四个后期之秀，而且你必须要知道的是，你的公开赛上去的那四队呢，在下一批的公开赛中是不会参赛的，因为他们在 Trails。对，所以呢，你公开赛又会有多的新的四队会出现在公开赛的上面的名列前茅四队中。嗯，那就变成说，整体而言，总共28队会做一个循环，是非常特殊的一个机会，让很多后起之秀展现自己，拼到前四之后呢，做亮相的机会。对，然后这边是我们的角色池，有一样。我们的总决赛角色池才地图池才会做改变，就是有一样说伊利欧斯、艾希瓦德、多拉多、地平线、月球殖民地，还有尼泊尔。好，第一场比赛一样是伊利欧斯，但是起点这个就是废墟。这个镜头带法，虽然说我看得到现在是谁在 OB， 但我必须说这一定是玻璃鞋在 O 的。没错，这是我们的斗阵摄影家斗阵齐柏林。啊、哦！斗阵齐柏林，斗阵齐柏林，看见斗阵，看见斗阵，斗阵最美的那一块。他是有拍蛮多都是斗阵的那个改版史的影片，但是你现在可以提供他一个点子，让他去拍一个看见斗阵。看见斗阵吗？因为其实斗阵的地图都连在一起。而且这一次现在重播器可以看到很远的嘛，很多东西看得到了，以前看不到，会被隐形条件挡住。我来看一下，哦，比较特殊哦，他带的是死神。死神原是这个阵容很少见，另外一边更少见。拳王夺命女没有这个拳王夺命女，说之前还会这样出，但是我没有看过哪个版本会出死神夺原氏的。对，你看，包含我刚刚讲的，这边的哺乳也喜欢用原氏啊。我为什么说也呢？他刚好没有拳红，没错，可能是他高主播在直播上面蛮常用的。没错，我们有机会是可以看到这个三场都有 blue 的上线，只是这个边的 blue 非比那个 blue。然后看一下前面的，我认为是。白亚马这边的莱茵跟 D.Va 他们是在两个时空，对，因为他们在两个时空的关系，最后第一波直接战线溃败，然后回去之后马上换角。白亚马要选出女坦配 D.Va 吗？好特殊，这个我在积分看过，很常看到。这就是单兵流，对，单兵流，我 D.Va 把你炸死，我女坦把你戳死，好，漂亮。漂亮，漂亮。然后现在的话，狙击也换成了麦卡利。哎，真的这样走出来嘞，我很惊讶。我也很惊讶的。而且这边是死神哎，死神的话几乎挡不住啊。D.Va 的右键一场一结束，死神就他知道，他知道 D.Va 出去之后，他给那个 D.Va 盾，然后背腾的死神出来，然后晕住你死神，把你死神打死。对你前面讲的都做到了，但是刚刚漂亮。对对对，死神。可是下面呢？高能鱼坦。拼单兵操作，这边的话，其实我认为第一时间处理死神，其实就跟卡顿跟你讲的一模一样，但是他们其实有失误，是到后来之后，这个拳王进场才把他打死。是的，进场。哇，可是这边是死神回场之后马上把拳王给打死，这女坦最大的劣势出来了，你在打死神根本没有还手的机会。应该说他们这两个坦克都是没有还手机会了。你有看到那个漂亮的操作吗？使用传送的无敌时间抵消掉了这个自爆。Blue 拔刀，纳米刀砍死了两个人，一个比起伊甘娜。真的觉得
拔牙把非常有创意，可是下一波的这个双上放还是女坦 Diva 耶，太有创意了，我有点超出。那我认为怎么这场胜败关键就是这死神，不一定是这死神的左右战局，而是对面要怎么解决这死神。因为你女坦太难处理死神了，就算你有盾，他硬把你的盾打掉就好了。对方是带 B 机的哦，他是养狼战术。对，这边自爆丢了出去，炸的位置逼了一点角度而已。可是逼出点外之后，还是把点给占了回来。拳王对死神来讲，死神是很好去针对他的。不过孤立现在手上带着一个奈米，强化打死了死神。第二发打死对面 B 机吗 ？B 机镇住他，啊，他的右键没有打到。其实整体上来讲，这个拳王在 TFR 这边是完全不理他，但是他们不理他的战略是想要说啊，看你这两个坦克好欺负，他们想先欺负掉。是，但是两次都是让这个拳王抽掉了对方死神，而死神就是他们的战术核心哦。这边的话，原氏配上安娜奈米刀快成型了，70%跟90%，100%，这边可以期待一下 blue 的拔刀。首先，拳王进场是没有抽死任何人的哦。人心坠交了出来，对血交了出来，逼掉位置之后，再利用流星坠的伤害做收头吗？没有，落地就死了。这边死神第一波是基本上绝对做不到死的，因为对方的 Diva 跟女坦都会把资源交掉。但第二波之后，到了现在这个时间点，就是死神的天下了。刚刚那个，我觉得要挨骂了 ，Avalos 的这个撞。直接把麦卡利撞开，害他们的B7死掉了。原本第一时间是可以直接收掉的。哎、欸，这也没办法嘛。不过没关系，也是他们的。这就是仓鼠的技能啊。没错。哦，不然就是要打伤害嘛。对啊。合理合理。这边有一个引力弹，想要吸那个原石，但原石直接睡着了。我被睡了。这个只有开火，也没有吸到人。不过这一波因为奈米刀被碎下来的关系，正面其实完全没有什么弹量伤害。啊，对，把就是把亚巴现在一直都是靠着 Outplay 在赢游戏哦，有点抖，我觉得。没错 ，Outplay 重点是拳王跟安娜的发挥哦。不过普鲁没死哦，普鲁在睡着之后他是没有死的，所以他还是在后面有机会对你的后排做一些骚扰。还有个大胆的想法。没错，变成38的原氏，但是没有打中，还是跟一样。这波 B 机被拳王抽掉，手上是握着一个死亡绽放，而且对方是没有第一把的哦。哦，这边睡眠镖没有命中。沈成功交了无敌，躲掉第一阶段的伤害，第二阶段拳王技能还有直接补上。最后 percent 值拉了回来，白亚白要逆转了。我从来没有想过女坦跟 Diva 可以赢游戏，我看不懂。而且这女坦引力弹还是空的，我看不懂。玄幻，我大概能了解一点点的，可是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做到，就是他使用护甲包跟那个盾去保住他们拳王每次进场安全。这个。应该说你把这逻辑丢出来，那根本就是在靠拳王在打、啊。可是他们刚刚的战术组合感觉就是这样子、啊。你也看右上角，其实大部分的时间也是拳王在做大量输出，尤其是把你 B 机抽掉、基本上每一回合都是先把你 B 机或者死人一个人抽掉，然后就会输了。有可能这是新世界，我们太菜了，还看不懂。但他们现在也换成了莱茵 Diva， 这边莱茵 Diva 配上对上仓鼠 Diva， 这把是没有换阵容的。对，一模一样。他们还是打一个这个死神卡的位置真的很微妙，说实在的，尤其是在这个版本，死神刚好被nerf了血量。这边莱茵撞死了 B 七，自己的血量在撞的途中没有被奶到，最后也是相继续命。这边忍者3-4次的 dash 在人群中，大招调试很多，目前是70%，那离下一次的这个大招收割应该是蛮快的。但其实不急，因为他还是得等这个安娜。安娜36%，或者是下一波他们挤进来做一波团打被断不到的时候，其实他也有机会开。配合死神要看他们怎么打哦。死神现在的位置甚至不像输出，他其实就是一个骗招的坦克。他只能不断的去做坦克的事情，
他做输出的事情他会很危险，因为他没有队友在身边，没有勾的拦路珠，对，没有勾的拦路珠。如果开刀，拔一把刀继续砍安娜，然后把蓝爷砍掉。我觉得这把刀感觉可以扣，不然怎么想？你怎么看？我觉得他要扣，他必须扣，不是说他能不能扣，是他一定要扣，因为这边的话，哦，除非他那边给死神，他就是一个不想吃资源的忍者，有机会给他死神，但死神的位置目前应该是给不到的，他完全绕了一个大背，手上握着一个。死亡绽放是选择用一直接传到对方脸上，是我一拳没有敲到他，直接正面硬压这个莱茵，第一把右键交完被碎，死亡绽放转起来，右键时间不够，直接成功的打掉，但这边续的也交掉了，直接被拳王送回自保里面炸掉。拳王抓到了对方安娜的位置，左键有一点空，不过没关系，回头继续保自己家安娜，没有左键了，安娜血量还行，手上握着一个奈米强化，有打算丢吗？保护好自己家秘籍之后是选择没有丢出奈米强化就成功拿到点了。刚有很好笑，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到那个死神被前后撞了两三顿吧，单一把然后拳王。哦，白亚白又拿出这个阵容了，女坦迪吧。他们是不是一到接近烈士的时候就换成这个？他们是打赢了。哦，他们是打赢换的。我还看不懂。看一下他们打算怎么打，女坦能量有在获取，但是没有到很高。这边 shift 起来，配上一个大招去做一个位移，但是右键没有打到，我觉得他要凉凉了，他没有技能了。可是因为有地下可以帮他，看起来是活过来。哇哦，这都能活，就是扎利亚的枪。没有，他其实这就是303那个年代保低。带拳王的时候的套路啊，对，三零三带拳王，对，三零三带拳王的时候，拳王可以吃一把右键，又可以吃女坦的去一，然后又有 B 级的修复包可以吃，又有安娜的奈米强化可以拿，太棒了！拳王战术，看他的盾套在拳王身上。如果要完成这一件事情，其实是要给队友无比的信任，压力全在了这个拳王身上。不过目前看来，姑姑义是没有愧对这个，没有愧对这个压力的、哦。哎、欸，这真的大开眼界。对，现在打 RPG 游戏。对，他这个女坦选来不是要烧人，不是要丢引力弹，他是来给盾的，他是一个无情的给盾机器。好酷哦！这样子赢了2-0，这有点像 RPG 游戏，你知道吗 ？RPG 游戏是怎样？勇者在前面砍，后面就是什么？我法师，我给你支援。我是牧师，我帮你补血，我坦克我帮你坦，你要砍人，对面就交给你打了。他完全就是旁边会有一堆吟游诗人在那边帮他唱歌，然后帮他施法放 buff，、啊、全部都上好上满，然后让你打。漫画里面演那种有没有勇者就说我拿到你们的力量了。对，我们明明就是一个团队游戏，但他打的好像个人秀，他要把硬生生的把这游戏完成了英雄游戏。对啊，变成一个个人秀了，孤孤义的个人秀，并不是我们要。吹捧姑姑义的操作多好，而是他们的战术体系就是要保姑姑义，就是让姑姑义一个人去把他们的后排给抽掉。对，我们可以看到，我刚刚好几次，以一个正常的拳王视角，长那样的话已经死了，死定了，已经死好几次了。但为什么他没死？因为资源都在他身上。他有盾，他有护甲包，他有 D.Va 右键，他掉右键，他有奈米强化。他真的再不济，他有奈米强化，好强。对，然后那个闪光选出来就是不吃资源。我就自己玩啊，没有他玩闪光或者是玩其他角色，全部都是不吃资源，对，自己玩自己的游戏。然后我今天选女坦出来，甚至引力弹还不用吸到的人也会赢。对啊，他第一个地图是引力弹是吸空，第二张地图连引力弹都还没集到，真的是 amazing 耶，所以他只需要一个一就好了。我完全没想过就是这游戏可以这么玩，我原本以为我们会看到单独一个女坦，单独一个 D.Va 的时候是到132的时候，就132之前前段时间的实验模式嘛。我们才会看到说单一个 D.Va 单一个女坦，就是这两个副坦是我们很难去想象，包含拦路族副坦是很难想象他们单独出现没有配主坦。除了一个刺客阵有可能出现，比如钢球 D.Va 这种情况下的话，你不会发现有缺少主坦的情况。但我们不太会讲，钢球就是一个界定一个自由的坦克，界定不明的一个坦克。没错，
就是他其实大多时候都是竹炭，但竹炭我们有很多人会定义竹炭叫盾炭。盾炭，但是他是没有盾的竹炭，是，他是比较特别的坦克哦。但是我真的没有想过，不过这种战术我猜啦，应该只能在打架图用，也应该也只能在打架图用啦。因为营运图你必须推目标，你有一个点。对你还是要过一个很长程的一个路线才能到点上。我没办法想象你推车用 D.Va 跟女坦要怎么推。没错，除非他们教我，让我们大开眼界。真的是个教学，好酷哦！而且他们要足够的给咕咕一一个信心，就是认为说咕咕一一定把全部人揍光才会玩这一套哎。咕咕一也必须要那个、啊，像我跟你打的话，我就会说不不不不不，我不要玩。我不管啊。可是那时候、可是那时候会玩，下次我们就这样玩好了。反正他也是玩女坦的，下次我们再玩。哎、欸，我觉得这样不错哎、欸，你可以拿拳王了。没有，你就看我之后都最上面都是那棕色的那一条，都只玩那个了。太棒了！好、哦，这边丢了一个大胆的衣冠，看起来是没有中，但是死神绕在你的弱点啊。是的，哎、欸，可是这边是铁的心，就是要出一只女坦来重保拳王。对，其实在这包含这个角色是 Ben 角之后，我们都没有看过女坦。白亚巴是我第一次看到女坦，包含他们在礼拜一也没有用女坦。没错，这边双盾对上平推，死神反而就是那个，你知道吗？刚刚我们白亚巴出拳王要一堆人保，对不对？对。这死神没有人保。没错。他打的跟刚刚的拳王差不多效果。是。这就是死神强，难怪他被那个伏羲血。右边这个阵容。就是死神拳王，就是打一个肉搏的平推阵。没错，对方的话就是双盾，其实这是很聪明的选择，因为你可以跨盾打。对，但是要小心的就是这小美，小美是他们最头痛的点，他们必须要扛过小美卡这一波，扛过之后就有机会。像现在这一次好像扛过了，打掉了 BG， 但自己家莱茵跟莱茵脱节了。死神绕背一枪两枪打在吉格玛身上，效果没有很好，选择 shift 往后。吃了一个禁疗之后，什么事情都不能做，躲在墙角瑟瑟发抖。奈米强化给到了女坦，但女坦被冰了起来之后，死神前来收割。两队死神互开枪，两边都进入了亡灵形态，打这个安娜两枪带走没有问题。后面还有一个死神，但自己家的安娜是成功的活了下来。一技能往前，还想再贪，还想贪伤害，还想贪能量，没了。嗯，这里是双盾的恶心之处。其实他们正面刚刚打已经打得很好了，但是因为两个盾的盾量，加上西格玛的石猴啊跟伤害，让他们不得不从侧面进点，或者直接从这边打。比较可惜的是剛剛，白亚巴这边的竹坦是有点脱节了。对，这边侧面的部分女坦跟莱茵再次脱节，但是他们好像就是要这样子打，他们就是想打这个分线效果。是的，他们的游戏理解。跟我不是一个档次的，没错，难怪他在那里，我在这里，真的这个游戏理解突破了，我不知道哈豆肯，你有办法这样想这个战术吗？如果你要我在没看到这个阵容的时候去想出这样的东西，我不会选，而且你喊出来，我会说你在出。应该说我们都会觉得这阵容是不可行的，但他们把它可行了。在这个一样的边角制度的话，你去积分，你拿女坦。韩国会说 you are trolling， 可是他们这样子玩，可以打出他们的效果。尤其你要知道，对方是双盾，女坦的光速是冲不了盾的。重点是这女坦真的不是靠她的左键在烧，她就是一个中规中矩的一个坦克。对，自由开火也没有开到，就是跟队友配一个大连大 combo， 很凶很凶。这个极限的弱点。可惜最后毕竟还太惨了。旁边还有队友，取了一个弱点高处，高处的话是占了死神BG跟莱茵，但这边是选择直接跳到车上，但咕咕一直接被打掉融化掉的这球门。是。二楼被抢夺，一楼被撞死，这样子看下来的话，白亚巴应该是。哇，第二集竟然占了三个人。哦，不会吧？加上一个征服矩阵，直接把。整个正面的全部收掉了，我的天哪！一定要这样打我脸吗？我的天，完了！他一个敲再配一个征服矩阵，一个自己打自己丢自己打，
我刚赛前是在跟哈登可以讨论辅助的大招，像巴蒂斯特的大招单独还蛮弱的，但是配上他的机体很强。哦，哇，神会飞，可是没事。其实刚刚最让我好奇的点是，你知道墙是先开的吗？墙是先开的，他是先开了征服矩阵之后地裂级才下的，所以他是已经知道了这一波地裂级一定会中，100%相信队友这波会中，他就开了。或者是他只是想觉得还有救，可是他没有中的话，其实他地裂级如果没中会浪费啊。他的墙是贴着那个敌人的，我认为如果是安排好的话，应该是先跳敲先敲再用。对，但他应该是想要还能再抢救一下。这边的话，两边都交出了大招，拳王跟小美的大招直接砸在了会战的中心点哦。哇，这个盾保了及时，蒲公英没有死。蒲公英真的吃很多资源，这边技能乱砸乱丢都能杀人，跟蓝衣他怎么还没有死啊？他要死要等队友先死、啊。他活太久了。对，这边的话，到了最后一段，不知道白亚巴是不是还想要选择这个阵容。第三段的话，如果这一个拳王第一次进场没有杀到人的话，他很高几率会受到 B 级跟死神的制裁。搞不好莱茵晚一点他地裂级没的时候，他又拿出 D 吧了。有想法。反正最后一个点，我用自爆封死你。我站前，我站后面嘛，然后他吸前面嘛。对啊。我这边选择单吸了对面的女坦，直接单打掉，针对性打法。可是手上还有地裂级哦，这边的话莱茵死了，下一波。再还有一个控制技能可以用，毕竟找到最前面是 K 人了，我天哪！人来疯开敲，他把人敲出来，他把人他顶回来了，好痛苦哦！他一个守门员不给你进洞。这边的话，死神女坦全部都卡在外台上，钢球可以摸点。这还有一个地裂级握在手上敲下去，哇！死神，连你的亡灵心态都别想交。没错，你们必须把手游开下去，自己点掉维生装置。开始给车边的人压力哦，而且你有发现吗？他开出那个墙就告诉你我要做输出，他一发右键都没有丢过，完全不需要，队友太安全了。好特殊的打法，白亚巴真的很酷，很有想法。而且对于我们这样子作为观众来讲的话，观看性很高。然后我其实一直都很期待白亚巴哪天出和尚。你们有注意过白亚巴的标志是什么？就是我们不要和尚。对，就把和尚叉叉掉。对，这个叉叉掉，大概在第二次、第三季是可行的。第二、第三季的和尚玩家的职业选手视角就是走过去死了，走过去死了，没错，走过去又死了。第四次哦，被动拿到大招了，开完大招又死了，没错。但是为什么还要他？因为你不选，你不死，其他人死那个和尚又一打拳了，没错，和尚太重要了。但是他们这边是把和尚直接画一个叉叉。他们也真的还没有拿过和尚。目前，如果他们，目前来讲的话，应该也没有什么场合会边角之后出个和尚，除非就是边两只竹乃。这一次这个 rank 边掉两只竹乃莫伊拉跟安娜之后，就会发现积分场上充斥了八地和尚。因为你选了 B 级之后，你摸不到人，你就被和尚摸死了。然后呢，和尚破盾速度都太快，马上把你的正面都给打掉了。没有错。这边两边的阵容前排还是产生一点变化，白亚巴还是选择这版本相对少见的女坦，他们阵容跟进攻方一模一样。好、哦，他们也换了 TFR 也加入了，打不赢就加入他们，只换了一个角色，差别在于 Blue 选择的麦卡利跟 Google E 选择的拳王。正面做一波拼搏，拳王拉弓没有出去。做贺主作用而已。我这边 Blue 在阴在一个角落，可是正面已经压过来了，怎么就点死对面的拳王也没有问题。接下来有没有机会做几人？哇哦，这个 Blue 虽然这两个击杀影响不大，但帅就好。但是其实对于 TFR 来讲，这个对于 TFR 来讲是好事哦，因为你正面会变成他们可以打一个，对他们可以打一个就是比较激进的入场，可以直接过这个拱桥。而且白亚巴必须要往后退，不然的话你后排是没有少一个辅助跟少一个输出的，尤其是最重要的姑姑 E。对，姑姑 E 整个队伍的核心。会不会从天而降？我觉得姑姑 E 高几率会从天而降，以他的拳王玩法的话。哦，没有，他是跟正面右键续满，但这个毒条哦没有毒到任何人，
有发现死神的位置，死神血量很残，要点死了直接点死。但是他点死了一个死神，但他的队友五个全部都被引力弹给吸住了。我们来看他们的这个战术思维，就是好，你麦卡利，我们知道贴你身会被闪光弹，对不对？对，没问题，我们打你其他人，我们不让你有任何控场到我们的机会，我们直接做一个肉搏战，你点我就点吧。对，比较惊讶的是这边 Bono 是很快拿到一个引力弹哦，是真的快，真的很快。那米乔哈给了下去，莱因哈特开大锤开敲，一个，再配上队友死神。我跟你讲，现在我们看这些平推阵，会觉得他们打的节奏会有点微妙，会有点不适应，是因为这周 ban 了路西欧。是，如果没有路西欧，刚已经吃到门口了。如果有路西欧，他刚已经吃到门口了。那如果有路西欧的话，他们也是这个退得掉，也拉得掉，而且他还有一个这个，就是会杀到门口，然后怎么掉人还不好说。哇！死亡绽放又转出了一波毁战胜。你有看到那个女坦一个人盯死那一只法拉吗？这个女坦真的是选来当工具人。对，然后刚刚白亚巴的女坦 Bono 又玩一个泥弹，她现在又要再有一个。而这时候 Piggy Avalus 才刚拿到一个。对 ，Espedia， 对他们刚刚有换人。没错。不过这边的话，因为有法拉的状况，而且对方是一开始拿死神嘛，没有人可以做限制。现在有机会返场吗？应该是要打小房返场。对，阿 K 换成一个麦卡利躲在边边角角，他想要隐藏自己的位置，让法拉没有办法知道他在哪里。但是从后面抓到了这个女坦，但是刚好安娜被女坦套了一个E技能。哇，这一波最后一波的 TFR 进攻是蛮有机会的，引力弹单打掉了一个莱因哈特。这边让我觉得这个女坦真的是不小心救了这场游戏。这个麦卡利刚刚绕背，阿 K 差点一个人杀完全部，但是他因为就是想要给前面人盾，然后刚好给到旁边的安娜，然后那安娜刚好就这样子躲掉了闪光弹哦。搞不好 TFR 就是因为这个救了都上瘾了，等下下一把他还是继续拿女坦。哎呦，这两队都变成女坦忠实粉丝，没有错。躲在高点开始点。打地鼠游戏，他没有必要下去，他甚至在上面点一点大招就有，又可以直接在上面堵大招。这边稍微往前压，看队友能不能把这一个死神给收掉，但队友被死神给收掉了。他们其实很多次哦，呜、哦，这边女坦还好及时给了自己的盾，但是还是被阿 K 的大招给堵掉了。不过这一个 BG 也开掉大招死掉了，我觉得白亚巴就是跟塔龙完全相反。我们就是狂，他就是上头了，没错。你看，你有看到那个大锤直接人家的家门口挥吗？哇，360度无敌风火轮，没错。传说中你转得够快，可以挥到两下。我记得很早以前可以，所以你很快，我蛮快的。OK OK， 这边的话，其实刚刚这样打下来的话，白亚巴不急呀、啊，白亚巴。重要的大招都还是握在手上，包含他的奈米小花给 Jake 给全忘，然后地裂姐握在手上。TFR 是刚好努力才蹭出了走出家门口的权利哦。对，这个地裂姐非常漂亮，大招堵出来，不露没有办法点掉任何人，伤害有点贫乏，被逼到一个小角落，已经没有队友了。但是队友在死前的情况下互撞，还是有撞出一点所以然的，但是是节节败退在往后跑。Sigma 最后一个人在这边。没有意外应该是跑得掉的，因为他们角色不太好追人。没错。不过西格玛本身大绝其实也快有了。可以看一下哦，从旁睡到了这一个麦卡利，配上死神直接秒杀。想要直接做死人，但有一点不实际。下来之后 ，BG 要惩罚他了，晕到他了，断丢了下去，直接被乱棒打死。这太大胆了。对，我觉得白亚巴，可以再等一下。可以看到他们的大招小几乎要全都有了。没错，他们做的尝试太激进哦，也导致了车子成功推到了第三段，还有两分钟的时间哦。他们二段只能说是真的被自己浪掉的。对，但他们能够拿到这么多优势。包含前两张，对，也包含前张地图，都是因为他们够浪。他
们够敢，他们很敢去尝试新阵容，也很敢去打。那我来看一下第三段的这个攻防，两边都是握有第一级的，两边敲去都没敲到，对，等于都没有第一级。但这个吸吸在西格玛的屏障上面高空吸起来，配合上队友的五十一道乱挥大小锤互挥，直接把对方直接挥了一个落花流水。这边布雷的这个死亡绽放焦点有点迷。其实你的队友被吸成这样，已经减员的情况下，不该丢大死亡绽放，而且对方是有三招可以做控制的，没有错，你也是有机会被断的。这边尝试从左边小房间进来，但是莱他在正面，应该是做一个小尝试而已，看能不能偷抓掉人。时间剩下最后一分钟，强化丢给那莱茵哈特，直接秒撞死了对方的莱茵。少一个莱茵的情况下的话，这边有机会可以往外吃，但死神惩罚了一下过度上头的阿 K。下一波西格玛又要到了，不过现在西格玛其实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安娜其实很好针对他。对，他开大飞起来的时候，如果他被睡到，大绝对断掉。除非他帮自己先放一个空中盾。没错。我们要看一下这细节有没有办法做到。Spadia， 起码开启了他大招、他是做了一个地面的护盾，可是他这边没有大人，所以他直接掉落了。有点可惜，不露在侧翼的部分还是被受到了尊重，断了给压力，尝试绕等后面，但是在这个时间点倒坦倒光，要再碰车，以一个麦卡利讲有点不太实际。死神也没有办法，我想这场比赛应该就到这。没有死神，直接打我脸，对，他也死定了，然后用命去换，两招全消的情况下，对，夜骑虽然敲下去有敲到双坦，但是正面已经完全没有输出了。这边有些追追了下来，在点上继续看着你，看着你追一只钢球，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由白亚巴再次拿下一分，我没有想到白亚巴，我原本以为这两队会打得很纠结，甚至觉得可能 TFR 可能会小优，对，因为在战机上来讲的话，我们白亚巴打得比较纠结，白亚巴打太纠结了，对，不过没想到白亚巴，我跟你讲，这出奇招，我们就看如果白亚巴成功晋级，你两天前没看过吧？对，他没有这样出，所以他是长招。对，他白亚巴那个时候出跟上礼拜差不多，上礼拜我们也看白亚巴也没有长这样啊，没错，对不对？所以他是指长，所以我们可以期待一下他等下打塔龙也这样出。没有，他们搞不好对于，因为毕竟奔脚奔四肢，每个队伍每个后勤对于阵容的理解是不一样的。他们对于阵容的理解就是女坦很好用，他们也用得很好，的确赢了。我们就看一下，如果他们成功晋级，我很期待他们对上塔龙。对，你怎么看？我也是蛮期待他可以用这种招式可以扳至少一分。对，扳哦，至少一分。我觉得控制图有可能会赢啊，这种东西塔罗没看过，后期更没看过的东西，可是他们现在看到了。对，危险了，危险。我们就看一下塔龙的随机应变能力哦。好，这边我们稍微做休息一下，进一下广告，精彩比赛马上回来。那什么鬼？
Hello， 各位观众，欢迎回来《斗阵特工职业竞技赛》。经过刚刚的比赛，我们没有想到，连白鸭把对上 TFR 都会是2-0，直接停牌，而且还出奇招。这个奇招还是 TFR 目前好像都没办法应对，他们尝试过打不赢就加入他们，可是加入之后还是没办法学到真髓。我觉得应该是因为他们没有出拳王啊，拳王才是重点。虽然说古古蚁第一张图，我们可以说拳王重点占很大，但第二张地图它拳王的影响力其实我觉得缩小蛮多的，有点像是一种诱饵的感觉。因为他出去之后，如果你不去针对那只拳王，拳王会做事。可是如果你去针对他的话，反而另外一只输出的空间扩大了。我觉得比较大的一点是，他们在第一张控制图的时候，他们遇到的是双盾。双盾的情况下，女坦能做的事情真的太少了。没错，对，我们都知道双盾女坦在打盾是蛮平弱的，但是到了第二张图，对方也跟他出一样的平推阵容来于女坦的时候，我们会看到他的女坦不知道为什么就是硬生生的比对方的女坦发挥的好上很多，是整个空间输出环境很好。我并不是单单只说就是谁的女坦大于谁，而是整个队伍营造出来的氛围会让巴亚巴这边的女坦打得非常舒服。非常好做输出，他甚至也没有很秀，就是不会说我们看到一个女坦一杀三啊，一杀二，一杀四，也没有，他的能量就是比对方多两倍。没错，我们就是在冥冥之中就会看到他们的队伍当中去同样一名就差不多的阵容，但是就差这么多。就只能说 Bono 跟这个白亚巴的队员呢、啊，对于女坦这个使用上比较心得。我觉得跟整个队伍也有关系，因为他可能是给了一点女坦空间啊，可以打一些无盾的人。对，我们刚刚也看到白亚巴其实在进攻的时候，甚至我有看到蓝鹰跟女坦分别走，没错，但居然打赢了，那蛮特殊的。对，因为通常来讲，像女坦这种低机动性的坦克，再加上他本身自保就只有一个250的盾嘛，那这个、很难去扛正面压力。但是我想到一件事情，第一个他们有巴蒂斯特，第二个他们是有拳王的。假设他们过前吃女坦，反而会被截断。嗯，这就是他们战术体制。中心，对，我觉得接下来下张图是多拉多嘛，多拉多的话，我觉得你还能用莱茵女坦，那真的是你厉害，我真的觉得，尤其是 A 段 B 段，对 A 段的话太容易出一些高低优势的角色，法拉夺命女或者是钢球，然后 B 段呢又是一个相对高低差很大而且够广的一个区域，对，唯一能用可能就只有三段吧，没有错。我就希望我们通常到三段就打平推了。希望白亚巴不要再两巴掌打不进了。嗯，拜托手下留情。我是觉得他，我自己啦，大家预估到背后就是，我们大家就会看到白亚巴继续拿平推，然后搞不好还直接 A 惨对方。搞不好他又拿迪法女坦出来哦，人家一段都拿刺客阵，我也拿女坦，迪法女坦啊，迪法女坦防守啦。迪法女坦到底要怎么撑啊？你怎么想？我从来没想过我会要想这阵容，很简单啊，反正我不用撑，我就带后排就好了。不是我说的是我们要怎么称呼这个阵容，很难，因为我们以前都会讲啊，蓝鹰女坦平推，星星低把刺客啊，球低把也刺客嘛，对不对？然后女坦低把我觉得偏向刺客，只是它有点像是一种阵地战的概念，只是它把欧瑞莎换成了女坦，可是他们。不会带刺客的脚，他们也没有在做刺客正在做的事情，他们也没有做平推正在要做的事情，他们更不可能做双盾的，他们也没有欧瑞珠的 combo。那我就称呼他为 rank 流 ，rank 流。那这样感觉很多东西都可以叫 rank 流。可是目前比赛上你很少看到那种，不行，我们之前取名大师。最近不在，我们等他哪天来播的时候，就看一下他要怎么取名。像之前长短枪啊那些，我们都是只是从他口里听到的。没错，就是我认为，虽然说给名字好像没什么意义，但给名字之后，你就大概知道这个阵容的架构是什么。平推阵，顾名思义，他就是平的在地面，没有很高量的位移，但他就是把你 push 过去。或是有在看直播的观众，欢迎在暴雪电竞那个文章下面，对不对？留言觉得哪个阵容名称最适合这个阵容？欢迎各位取名，真的没有头绪，因为我们甚至还不能理解女坦 D.Va 到底是怎么运作的。我们只能看到说他都在保拳王，主要是太稀少了，真的不会这样玩。我们甚至在积分场上都很少遇到这样的坦克搭配哦。这个坦克的搭配太稀少了，比日本来的说起更稀少。哦哇哦，你是不是在偷工商？我没有抓到。来，我们来看一下双盾，现在双盾选出来带是法拉，那主要是白亚巴。
前几场是没有做长射线的一个选角。不过这边阿Kin拿出夺命女，有没有机会做绕背，还是他是个正面型的狙击手？我觉得这边去掉白亚巴的原氏，他们两队的阵容是剪刀手部，就是一物克一物，夺命克法拉，但是双盾克夺命。是。我死神直接被他一枪爆头掉了，这一波正面没有死神可以做 counter 的话，双盾是打不太赢莱茵的哦。阿Kin的准度好准哦，三枪都打中了。Body shot widow， 也是直接做压口了。而且其实对于双盾来讲，最痛苦的是去对付原石，其实没有什么可以做有效克制的方法。但其实同样的啦。从原始的角度，最痛苦的就是打双盾。没错，因为他的盾太多了，蹭不到能量。对，所以如果有一个情况是对方的正面输出不够的时候，原始就可以尽情的在盾里面抢羊。应该说，原始打双盾真的是完完全全的水平线，他们互不交集，但他们会有优劣之分的时候是在于他的队友。是，原始能够打爆双盾，是因为他队友把双盾先压制住了。双盾能打爆原始，是因为原氏没有发挥空间，没错。这边的话，我们可以看手上 blue 是有火箭哦，这样子给的吗？这样子太四发都中，五发空，第六发也空，大招。小的大招还被吸了。哦呦，大招炸掉了，再开大的莫伊拉，这边还行，但阿Kin一点三个头，三个人。而且我觉得 blue 准备要被狙死了。没有没有，他血量还行。哦 ，blue 看不到他。blue 哦。哦阿Kin amazing， 阿Kin把布鲁给狙死了，这样一个盾，好碍眼哦。讲真的，这如果他没点到三个，阿Kin把要把这边真的，这边咕咕一个纳米刀被碎了一下。为什么？我还把他打醒，人真好。对啊，为什么？真的把他打醒，而且还是自己碎自己打醒。没有，我觉得是他想要左键加长城翼，可是纳米强化。他想要算的最后一秒吧。这边增压强化装置压出去，自爆送出去，没有办法送太远，只能炸掉一个增压强化装置，然后再来卡车。这边莱茵的血量是非常差的，对方是带莫伊拉，其实补的算比较慢一点。对，白亚巴射线在左上角，没有人能管。车子旁边是 Bullet 想要直接压住的东西哦。手上握着手上棒，他也不敢开，因为对方是有狙击的，一开就会被狙，但是被撞死了，连开都没得开。奈米交在了西瓜身上的跳点，哇，这是最亏的情况，你还没人还没死装就掉点。其实刚刚他还有一边，只是他没有他被撞死。对，狙击死的时候他 free 了，结果撞到。卡车的位置太极限了，所以只要一点点出去就会被动了一下车。这边白亚巴好快，非常快速的推到了第三点。阿Kin马上在第三点换成相对应比较好用的麦卡利。两队的大招评比下来 ，TFR 这边是他们最大的获求胜点了。这发比较危险的是，星马开这个大，有可能是会配拳皇断掉的哦。对，非常是真的不好用哦。其实我现在大招会被断，再加上他的盾量比较少一点，之后是相对比较弱势一点哦。开启了对决，对掉了，打掉机，把机甲逼掉，这边是blue在高地用点的。这波开启了大招出来，就是对方本来已经打死了。哦，这边这个拳王开始没有受到保护之后，他的。我刚刚其实就一直在看这拳王，他的E使用都很危险，但他都能活下来是因为他资源吃太多了。那我觉得他现在开始到了，尤其是 C 段攻击方，他会遇到很多瓶颈哦。看一下他怎么突破。主要是他其实前两段玩忍者、忍士这种角色，他这种大型高低差的还比较好发挥。但拳王其实没有到那么好用，尤其是经过几次那，所以他这一次换成死神了。对付双盾来讲，最好的方法就是过盾。因为你要打破两片盾，其实还是要花一点时间。但是过盾你要选一个够安全的角色，死神真的是最好的选择。没错，这一波开启增加强化装置，直接被打掉，两边盾强化装置都被打掉。这个对决近距离对决直接对掉两个，我的天！这个蓝银也是敲得好哎，我的天啊！没错，
你把上面两个对焦之外呢，下面跳下去躲掉对决的人也是被正面的角色给压制住了。我觉得白亚巴真的很疯，他们根本没有休息时间，他们就是一直打，一直打，一直打。我重生了，我们来打会战吧。然后他也没有要扣大招，他也没有什么规划，他就是一个说走就走的旅行，他完全不规划的。没错。然后反而是塔隆，我们看他永远都事先规划好。没错。要去哪里？什么时间去哪里？什么几点起床？都用好了。但是你看这白亚巴几点起床吗？就规划旅那个行程嘛。没错。然后白亚巴是睡到自然起，然后想去哪就去哪，想怎么玩就怎么玩。今天开心，我们就去哪里？对啊。然后抱着快乐的心，真的打赢了。好猛哦！那等一下就是一个手续跟随性的对决了吗？有点像是班上的资优生对上皮小孩，可是皮小孩功课不一定好差，对，这就是重点了。资优生应该说模范生，模范生我们就知道就是他非常的守规则，但是那个皮小孩他也未必到就是违反规则，他只是比较随性一点，没错，对，随性一点，但不代表他不聪明，他也是有本钱的。我们接下来就是比较先看一下这个防守方白亚巴怎么守。那他们比较拿出上版本比较常见，可是现在比较少见的这个拳王小美，主要是因为拳王这版本因为上次有被削过那个右键伤害嘛，那拳王小美伤害面上面会缺少一点。我觉得他那个甚至伤害不是重点，是蓄力时间增长，他甚至要到一定的距离都不够。以前就有点像夺命女改蓄力时间一样，那个手感都不一样。没错，这边选择封门，这一点是蛮聪明的，因为你这边如果输了一波团战的话，重整大概就是到四级。可是到了四级，代表说他们没有办法打拱桥，这是一种抉择吧？队伍上的选择。不过他们这个阵容也适合打门口，这个近距离的爆发。只是对方选出了法拉，要怎么解决？法拉无情轰炸，但还没有轰出一个所以然哦。不露行不行？发两发，不露这波被限制很严重哦。但是成功的是针对这机甲打掉，能够突破是迟早的事情啊。是，不过这边的话，白亚巴也是可以马上换出一个射手去针对法拉。好、哦，夺命女选出来了，没有问题。但是就正如哈豆肯刚刚讲的，他们现在要卡不可能卡拱门的，只能卡四级了。是的，四级的话，这边要看一下 IQ 的敏锐度有没有办法想到这个法拉会绕一个大侧背，因为这个法拉是单飞的，他们有带紫背的压力。这法拉是绕到一个非常的大侧大后脑，单身比较自由，他直接绕到了背后。好、他抢到了拱门位置，但是一发两发都空，第三发擦边，第四发也擦边。Oh my god， 没了，凉凉。哎、他活了，不死也没有用了。这边正面，乌龟又回到他擅长的区域，吃着资源往前继续 A。我觉得这布鲁有点紧张了啦，他感觉天降大任于世人，他太紧张了。哦，不过这边两发加一个左键，加一个普攻把他打死了。对对对，你看他其实是打得准的。但他刚刚在自己单独绕背的时候，身负重任要把这毒品打掉的时候，他太紧张了。其实他感觉刚刚完全不用在半空开枪，哎，对方完全没有察觉他，他完全没有被抓到了，他可以落地，然后贴脸左键普攻，然后再左键，对啊，或者是用震撼弹去，我想是直接贴脸两炮都没问题，没错。但是他，我只能给一个理由，就是紧张，紧张了。这边是我一锤敲下去，效果还行，把他就成功炸掉。怪手上没有人可以做限制，然后迪瓦撞了一下，但是后面这一下这个撞出命出人命了，是咕咕伊德的右键，揍死安娜，揍死安娜，还是有机会做返场的哦。我真的觉得咕咕伊德拳王玩起来像在抽奖，而且他这个是不负责任的抽奖，人家抽奖都是有规则的，一个一个戳动。咕咕伊德这个拳王打风，我觉得是。比较那种随性的打法，对啊，所以我这样说，一般人家玩拳王抽奖都是有规则的，一手一次拿一个，他是一次拿好几个，然后看有没有中。可是他有保底机制啊，对方有那个有保牌技能啊，他还保住你的拳王，给你资源，然后让你保底啊，继续抽。对啊，再来一次。他懂，他非常懂抽。没错。但是这边被拉在哦，这样都可以狙死的吗？应该说正面给的这个。
这边会造成多面的击杀，唯一的理由就是白亚巴的正面大于 TFR 的TFY 这边 TFR 这边的正面。哎，这边很尴尬，勾神过去就发现弹药只剩一发，这边没有勾神，非常尴尬。其实影响不大，因为在这个口如果要卡住的话，对不对？是。以他们的阵容来讲，太难做到了。没错，因为他们的重点是蓝银跟迪瓦。不过其实刚刚那边如果他勾神不是勾迪瓦那边，而是勾孔门上的话，可以给他们更有那种恫吓的效果。可是他勾过去发现没办法做击杀迪瓦，然后反而被追尾，最后没有勾神逃跑，必须要让整个队伍往后大退到这个高台上。是，比较可惜，比较急了一点了。很想要一口气把对方打爆。奈米强化法拉一炮，这一炮非常的准，两炮带走，漂亮。火箭弹幕开了下去，逼出自爆，但是自己绝望，没办法，这也没有办法啊。对啊，他已经难命跟你换了。好，这边人头互换下来，车旁边还是五五波的人数。这边进攻方、反手方的人员速度是差不多的，死亡战方转了下去，单转掉一个巴蒂斯特，配上 BG 的火箭连加是成功的打掉了这边的闪光，继续把车子往前推。Blue 这边把拳王拿了出来，已经舍弃掉了法拉。但我觉得这边你选拳王好难用哦，真的好难。最后一边是一个超大的广场，没有，他想要从高地去限缩对面地板的位置，再做地面的一波地面。这个画面是他在限制地板，还是地板限制？我想是迪瓦先是他，那我错了，事与愿违吗？没错，没办法，有时候心中所想跟现实中会发生的东西不太一样，这个我们常常会发生这种事情，所以他马上换成麦卡利了。对，哈多肯一定也没想过两年后居然会变成大石像。我没想过，从来没有想过，真的没想过。没有，其实我觉得他最后一段可以大胆一点选狙击，因为他这个时候其实是一个很好的，我觉得选什么角色不是重点，但是你不能选一个在地形不好用的角色，真的真的太难用了。没错，现在想下来最难用的好像就是那只角色了。没错，刚没错，你们选任何角色，我觉得选托比昂比较强。对，托比，你选任何角色都比他好用。没错，对，他现在马上换了，换麦卡利，这样子把外台给抢下来之后，再从上面慢慢顶就好了。对，他们是打一个比较稳扎稳打的、哦，左一锤敲下去效果普通。神很针对互换，我这边带着奈米的 blue 开点，旁边有一只闪光，可是他不用在意，因为身上带着护甲包跟奈米强化，他不可能被闪光一轮带走的。他完全不理这个闪光，闪光又有卡车压力，所以基本上他就是一个无后顾之忧，他仗着自己时间的机制上面的优势，不去理他。没错，身上带着护甲包加上奈米，你除了使用飞龙炸弹以外，你没有机会去击杀我的状况。那，你是不用去理他的，你理他只是浪费你的弹药而已。没错，阿 K 这个绕背，他们决定直接做个吃牌，好凶残哦！白亚巴，白亚巴真的就是人来疯哦，他们想怎么打就怎么打，这自爆丢出来，这个自爆也是想怎么丢就怎么丢，也就怎么炸到人了。我的天，因为阿 K 卡死了，对，因为他的位置就是太凶了，我这自爆，不过这边全军集结就都交了，我天哪，白亚巴失去哪里了？天哪，怎么打到雕像去了？大招大放送，以理性上来讲，这一波白亚巴蛮亏的。感性上来讲，白亚巴打出了十气势，他们很爽。没错，他们很快乐。玩游戏图的什么快乐？没错，他们拿到了。接下来的话就是两边五五坡，基本五五坡。不过 TFR 是有 DA 级，对 TFR 的优势就是 DA 级，但这两队的 DA 级目前这一场都没有很大的影响力，没错，效果都没有打得很好，对决压了出来压盾，哎呦这绕背死神，我的天，奈米强化给了他，哇哦，这麦卡利被自爆炸死了，这一波其实还是有捡到两元，哎，捡到一元哦，还是有机会做反场，因为麦卡利本身他机动性低。如果不入现在不换角的话，没错，换一个拳王，可能做反常动作，那还是有机会做最后一搏。好，白亚巴也换拳王了，奈米强化跟地裂级都有了，奈米强化直接给了出去，让蓝鹰去卡车挥，有一个大招可以乱敲吗？还没有打算敲，继续逼血量。他决定先把蓝鹰给处理掉之后再去敲，哇，漂亮的一个地裂级！这个蓝鹰的画面怎么这么快乐？
天，你的全灭，可惜了，给过机会，但是可惜 TFR 没有成功把握住。我只能说，要把前面的那一波钱吃给他们最后的这一波本钱，就是他给了他的希望了。对，其实他们把整个时间拉得很长，多了这个20到30秒钟在外面游荡的时间，让他们最后一波呢可以，少打那20-30秒。对，不过到最后还是，为什么我觉得刚刚他们最后一波把亚巴玩起来像有路西欧啊？他跑好快哦！对，他怎么就这样冲过去了？就是他们好像就是速度比别人快。我的想法是，第一个是TFA知道你有地裂级，TFA没有地裂级的情况，而且对方没有消灭可以限制你。那你一个奈米的莱因哈特正面死神跟你对敲呢，死神打不过你，死神莱因都敲不赢，他只能举着盾防止你地裂级。因为如果他没有举盾的话，他被右键锤啊，是会被控场一小段时间的。那个时间马上就会被地裂级了，对，变成说举盾走得比较慢，而且还是往后退，这游戏往后退会走比较慢一点点，对对 对, 對。那你的莱茵在这一点点的差距下就走比较快，然后再加上你再回锤，那最后呢导致你莱茵没有血链的，没有血线的，你必须放下盾，你就被敲，安娜的死了，只能说可惜了，真的强化给的好，非常给他扣的，他扣地裂级扣的很好。他选择去挥多挥几锤，去造成直接的死亡、直接伤害、直接杀死，而不是保证我开得出来这第一级。对，而不是去秀，就是秀那个，就是跟你拼盾。因为我们正常看拼盾嘛，拼出一个你死我活，看是我把你敲倒还是我被你敲倒。是，但他没有打算这么做。好，那精彩，这我觉得这两场比赛都是出乎意外的3-0。最后这两个出乎意外的3-0，到了总决赛，我觉得可以好好期待一下。好，我们精彩比赛休息一下，进一下广告，马上回来。